护理人员的确是病患心灵的力量来源，而今天慈济基础学院就有249位武装还有二技的护理学生接受了加冠典礼，当中更有20多位的男同学，他们也发下好愿，加入护理行列之后要用心的照顾病患。温柔手语配上护理工作情境剧，为慈济技术学院护理加冠典礼拉开序幕。许多家长携家带眷，不少阿公阿嬷也亲自前来见证孙子的成长。接受祝福这一刻，田广森等了好久。出生自花莲太鲁阁部落，心中小小心愿要改善族人生活习惯。同样的心情，杨佩文6岁时父母离异，姐代母职，从小就培养出照顾人的责任感。国中考机测，就考完机测，然后爸爸在那段期间有去住院肝硬化，所以就决定要。看到他这样子，然后想说以后学护理也可以帮忙。时候就在马路上会看到有线就倒在那里，这样就可能就是他们就会居然会碰触到很多酒精这样子，然后还有抽烟那些，其实都是不好的。典礼现场全体加冠学生仪容干净整齐，其实早在开始前就有一群义德妈妈从旁协助，里头这位家长蔡玉义更主动加入，发挥美发专长。那今天是他们最开心的日子啊，所以看到每个人都是有那种喜悦的那种笑容，所以我们会跟他在弄的时候，就是不会很辛苦，很高兴的。大声宣誓，说出自我期许。看见这群护理生力军、医护前辈和毕业校友，很欣慰。到现在，其实我也工作，我在这个工作的年资也有30年，但是我还是很喜欢我的护理。今天大家戴上这一顶护士帽，并不是增加它的重量，而是我们一个责任的开启。深深点亮心灯，未来3年他们将走进医院，在临床护理实习也要实习视病如亲的慈悲精神。带新闻邵世杰、张一川、邓明仪华联报道。